这边开始哈，这一台没有不一样啊，这一台其实跟我们第一台或第三台的电路状况是雷同的。其实你去看它电路的设计，其实都一样哦，没有说差异到哪里去。那只是它接线的相对位置要去注意在哪里而已。如果以刚刚的那些电路来讲哦，就是插pin有没有被换脚位啊？哦，这是比较重要的，用眼睛看得到的地方。那再过来就是零件有没有坏掉。好，然后这个 PDC oil 一样就要拔起来去量测。哦，一样就是摇看看有没有沙沙叫的问题啦。啊，也小的哦，也脆弱。不会，哦，没有到那么脆弱了。那再过来就是量完了，压缩机也要量一下。有时候会不会刚好遇到压缩机坏掉，很难讲。因为像以往我们的其他地方考试，可能就是刚好考试前一天压缩机调匀，然后刚好我就讲说单点对外壳。对这个铜管也好，它量得到，表示里面的线圈已经烧掉了，哦，所以这个也比较稍微要注意。那有时候会考什么接地啊、没接啊，这个把你拔掉，然后就放旁边，就是接地松脱，它没什么东西可以考。哦，那其实射频的话，不用锁，它这个有时候是他们内部要去知道说我按出来有一些灯号会显示，会有一些故障判断。啊，那个需要没有那个要看原厂，我们这边不考那个了，因为有时候之前会想说变频或是电脑基板要考那个故障的代码，自己要去按一按，然后显示那些代码它是什么问题。可是我们这个没有，我们这边没有。那你就是稍微注意一下这些颜色线跟电路图对起来有没有在相对的位置上，好像这边都做2个 pin、3个 pin。5个 pin， 然后跟这个有6个 pin， 直接2条线，那其实 pin 角都不一样，所以互差其实也比较容易判断得出来。好，这个比较粗一点的，哦，都可以很容易判断。所以大概把这个地方稍微看一下。所以平常来的时候就是先量压缩机、量零件、量电容系统，然后没问题再来看线。看完线之后再看，如果这边都找不到，看接地线都找不到，就看室内的问题。如果都没有，基本上电路不会说没出故障，电路一定会出故障，没有都是一个而已。我们这一站就是出一个而已，出一个错误，一个错误就过了。对，你只要把位置跟它的问题写出来。多写是不会，多写不会给你过，因为他根本不知道你到底判断是哪一个，所以你只能写其中一样，但最多也差不多只有一样，除非就是前一个考生给你出了故障，你又轮到他做过的地方，你来做的时候可能做到他，例如说我这个拔掉了，我只接一个，另外一个可能是松掉没接，那可能有别的地方是出故障，那到底是这边的故障还是这边的故障？那如果你在考试过程里面遇到有2种故障以上，就必须要举手报备评审。评审来了，他会自己跟你判断。他不会跟你讲哪个是答案的，但是他跟你讲，那他知道你的问题，然后你都写，那你都写，他知道了，他就会觉得说你只要写得出来，有一个是符合我的，我就给你过。但你也不可以说我全部都写啊，到处都写啊。反正之后就会变成是有一个有你要的答案嘛，这样子他也不会让你过了。不是说全部不行，所以你的问题就是要经过报备，然后确定是这2个。他看完之后，他不会给你正确答案，但是他会叫你说你2个都写。你有看到的你都写，就这样子。OK， 好，那我们这一台就。